来，仔细听，听到了吧？刚才我拧油箱盖的时候有噗呲的声音。遇到这种情况，你去加油站加油，他们会让你加燃油宝，其实根本没效果，纯属忽悠。今天我来告诉你问题的原因。走，就是这个碳罐电磁阀，咱们每台车上都有。它如果坏了以后，油箱里的蒸汽啊，它就不通气了，它排不出来。所以说啊，你去加油的时候呢，它就容易跳枪。早上冷车启动的时候，车里边有一股汽油味儿，或者车子特别费油。这个时候呢，你去网上花个10来块钱买个相同型号的碳罐电磁阀，再给它安装回去，问题就能得到彻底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来，帮忙打一下火。这台车有个奇葩的毛病，你看好了，我现在打火。车子能打着，但是啊，我只要一松油门，你看车子就熄火了。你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。刚才那个车主跟我说啊，这个毛病已经出现有半个多月了。他去修理厂里面检查，结果修理厂让他清洗节气门、更换火花塞、清洗全车油路，还有这个进气道的积碳，报价1800。然后车主通过私信联系到了我，我说1800那不是宰你的吗？你把车开过来，我给你看看。车主说那么远我开过去，要是修不好怎么办？我说修不好1800我给你出了。今天咱们就看看在这儿能不能帮车主不花1分钱把这个问题给他解决了。一松油门就熄火，很明显是没带速。那说到没带速，我怀疑这个零件有问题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是这个怠速电机，咱们给它拆出来检查一下。拆起来特别简单，咱们先把插头给它拔掉，再找一把螺丝刀，把这2个螺丝给它拆掉。再把这个螺丝也给它拆下来。最后拔出怠速电机。好，问题的原因找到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这个怠速电机上面全部都是积碳，厚厚的一层，怪不得车子没怠速。那既然找到问题的原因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先别着急换，免得白花冤枉钱。找几张纸巾给它铺在地上，然后拿瓶清洗剂把这个怠速电机上的积碳都给它清干净。哇塞，你看多脏！这个怠速电机就是用来调节怠速的，如果积碳太多把阀门卡住的话，就会造成怠速过高或者过低，怠速过低就会熄火，怠速过高就会费油。好，这个怠速电机已经清干净了，看到没有，跟新的一样。接下来咱们就把它装回去看看效果。安装起来也特别简单，咱们把这个怠速电机对准这个孔，轻轻往里一推 ，OK， 这就装好了。再装回螺丝，最后插回插头。好，已经全部装好了。接下来我就上车打火，看看车子还会不会熄火。如果一会儿车子不熄火了，老铁们别忘了给我点个小心心，支持一下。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啊！我现在启动，没有踩油门，3、2、1，一把着，看到没有？再试一次，看好了啊！又打着了，走，去前面看看。看到没有？稳如老狗，这才正常嘛！怎么样？你学会了吧？关注我，交一个懂车的朋友。看到这台车没有？车主刚花8000块钱买的二手车，买完以后他就后悔了，现在5000块钱都没人要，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来，你看好了，我现在打火啊。看到没有？车子打不着火，车主私信我的时候还跟我说，要是这次还修不好的话，就准备把这台车直接拉去报废了。今天咱就看看啊，能不能帮车主把这个问题给他解决了。刚才我跟车主说，你这台车这么破了就别修了。车主说你要修不好就直说。我说你要这么聊天的话，今天我非把它修好不可。一般车子打不着火呢，就3个原因：油路、电路还有气路。咱们从简单到复杂，先检查一下油路。来，
这儿是一根油管，看到没有？这儿有一个接头，咱们呢把这个接头给它拔下来，一会儿让车主在车里边打火，看这个油管呢喷不喷油。OK， 油管拔掉了，找个瓶子给它接住，免得污染环境。来，帮忙打一下火。好，停。看到没有？有油出，供油没问题。把油管给它插回去，再看一下点不点火。把火花塞拆下来。好，火花塞拆出来了，然后咱们把插头给它插回去。接着让车主呢去车里边打火，看一下这个头这个位置点不点火。来，帮忙打一下火。好，停。看到没有？点火也没问题，把火花塞装回去。既有油又有火，车都打不着，现在就剩下气路了。那说到气路的话，我现在怀疑有一个零件有问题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是它叫废气再循环阀，又叫 EGR 阀。我现在怀疑它坏了，咱们给它拆出来检查一下。拆起来特别简单啊，先拔掉插头，然后再找个工具把这2颗螺丝给它拆下来。这个工具特别常见，你去5金店买也就几毛钱一把。好，螺丝拆掉了，把这颗也给它拆掉。好，螺丝也拆掉了。螺丝拆掉以后，就可以把这个 EGR 阀给它拿出来了。我们拿出来给它看一下啊。好，问题的原因找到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看到没有？这个阀孔这儿这么多积碳，把这个孔全给堵住了，怪不得车都打不着火。那既然已经找到问题的原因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先别着急换，免得白花冤枉钱。找2张纸巾给它铺在地上，然后找瓶清洗剂把这上面的积碳都给它清干净。我操，你看多脏！我操，这个 EGR 阀上面有2个孔，一个接进气，一个接排气。正常来说，你打火的时候阀门关闭，2个孔之间是不通的。如果积碳太多，把阀门卡住了，在打火的时候阀门关闭不严，就会漏气，导致混合气过稀，所以打不着火。好，已经清干净了，看到没有？跟新的一样。那接下来呢，咱们把这个 EGR 阀给它通电，看看这个阀门还能不能自动回位。看到没有？是不是动了？接下来咱们把它装回去，看看车子能不能打着火。把它放在这个底座上，然后装回螺丝，把螺丝打紧，最后插回插头。好，已经全部装好了。接下来我就上车打火，看看车子能不能打着火。要是一会儿问题能解决的话，老铁们给我点个小心心，支持一下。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啊！我现在启动，空档，3、2、1，着啦！动力也很强劲呢。再试一次，还是一把着。走，去前面看看。还什么疑难杂症？这不就搞定了？看到没有，发动机运转的多稳呐，稳如老狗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